好吧，闹钟已经响了，该起床了。让我看看今天是什么日子，我完全忘记了。今天是万圣节，这是个好消息。该进行可怕的恶作剧了。开始准备第一个恶作剧吧。为此，我需要气球、白布和黑色的记号笔。看，这像个真的鬼，我自己都没想到会做得这么真实。我要把它挂在米娅的房间里。太好了，她还在睡觉，这是我的机会，1分钟也不能浪费。把鬼放在这里，就在她的眼皮子底下。这还不是全部，给米娅戴上可怕的手套。成功了，就剩下把球撒在地板上了。我可以想象到她踩到时的场景了。最后一步，史莱姆，它的延展性好棒啊，我都不想放手了。但这是我的恶作剧的必要的，那我该走了。最后，用砖墙的海报关上门。这又是什么？妈妈呀，我被鬼袭击了！等一下，它好像不是真的。我的手怎么了？啊！停，这好像只是手套。那么够了，我明白了，这是苏西的把戏，是时候对付她了。哦，我的脸上是什么？该死！今天的开始好糟糕，等着吧，苏西。墙从何而来的？这简直太疯狂了！嗨，米娅，万圣节快乐！做好准备吧，苏西，这是你自找的。轮到我恶作剧了，相信我，它会比你的可怕得多。我使用中间有孔的木质桌面和黑色的布，现在就在中间的洞上，我要放一个大的爆米花桶，它的底部也需要去掉。太好了，倒上爆米花，为了什么也看不到。已经完成一半了。你们觉得我的新造型怎么样？真的很可怕吧？要营造可怕的气氛，需要打开恐怖电影并调暗灯光。现在完全寂静了，只需要观察。我会躲在桌子底下。哦，恐怖片太好了，我正好想看。这里有爆米花，超级棒！它是怎么回事？可能是我的错觉。惊喜！啊！有人咬了我的手指，这到底是什么？盒子里有怪物吗？你猜对了，我要跑掉。对不起，米娅，但现在我绝对不会停下来的，我还有一大堆恶作剧。下一个，我要使用人造的手，看起来很像真的。现在拿出钻头，我会在墙上挂点东西。是时候为节日派对装饰房子了，但什么也没有。我看你需要帮助，看看我有什么吧，让我来做吧。谢谢苏西。哎呦，我想打喷嚏。哦不，我刺穿了我的手，帮帮我。苏西，你怎么了？哦不，好大的洞啊，我不太好。它中计了。我就知道会起作用。这是什么？苏西的手？它不是真的，我又被骗了。好吧，是时候采取行动了。我认为光头很适合接下来的恶作剧，非常合适。要在上面放上硅胶大脑，看起来不错，就是少了点什么，比如血。拿出红色的颜料，适当的涂抹白色的绷带。然后小心地把它包在我的头上，这样连我都害怕，令人毛骨悚然。戴上假发，这样苏西就不会提前怀疑了。我认为它很适合我，真的很可爱。牌子是点睛之笔，把它放在我的背上，这能煽动苏西。嗨，米娅，坐下来和我一起看恐怖电影吧。看来苏西中计了。我已经很久没有拉过别人的辫子了。这又是什么？我好像把米娅的头发都拔掉了。惊喜！太搞笑了，我成功了。
给糖还是捣蛋？我们有第一位客人了，这是给您的。世界上有必要吃几个糖，而不是跑掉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我现在就教训他。我要做特别的巧克力蛋，为此要拿出真的鸡蛋，每一个都用木棍刺穿，沐浴上巧克力，并添加包装，做得很好。给糖还是捣蛋？又是你，我准备了新的美食，让我看看你有多喜欢它们。这是个陷阱，看来我拿走了他们的一切。我喜欢见拿起去蛋。哎，这是什么？升级蛋，恶心！我进入状态了，不想停下来，需要做一个新的恶作剧。我要用南瓜，万圣节的主要标志。我做了一个很棒的杰克灯笼，只剩下在里面安装蜡烛了，就像这样。我想应该把它放在苏西的床底下，还好他不在。在他来之前，我得快点。太好了，杰克灯笼已经就位，但还不止这些，我需要苏西的运动鞋和红色的颜料，把鞋底弄脏，在地毯上留下血的脚印儿。没有什么比这个经典恶作剧更好的了。太好了，脚印很棒，我该走了。今天是很忙的一天，我累了，是时候放松了。这又是什么？看起来像雪。妈妈呀，我害怕，有人闯进了我的房间。没错，快出去！你太敏感了，苏西。我怎么没有马上意识到这又是你的恶作剧呢？别笑了，米娅，接着。没打中，没打中。我只是在开玩笑，他就向我扔枕头了。我需要报仇，我好像想到办法了。拿起这条雪白的毛巾，铺在地上，在上面留下我的掌心的血印。我注意到了，这是世界上最让苏西害怕的。这就是我要的效果。太好了，再留下一些印记。现在可以把毛巾挂回去了。就是这样，他不会立刻怀疑的。但是一条毛巾是不够的。如果直接在花洒头上涂红色的颜料呢？这绝对会把苏西吓死。一切顺利，最重要的是我没有留下任何证据。血淋淋的淋浴会让他大吃一惊的。还有个绝妙的主意，在镜子上留下可怕的肥皂信息，这会是压垮苏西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我在注视着你，我觉得是很可怕。我想看到苏西对我的恶作剧的反应，我一定不能提前暴露。该洗澡了，沐浴总能帮助我放松。好舒服的水呀！但它为什么是红的？一定又是米娅的把戏。现在我要去处理它。哦不，毛巾上全是血迹。这又是什么？有人在跟踪我，好可怕！我要离开。我认为需要拉绳子。来吧，我想知道有什么。哇，这是彩虹糖，一整桶的糖果。哇天哪，太好吃了！米娅，检查一下你的桶。现在让我看看有什么吧，希望也是糖果。哎呦，这是什么？哎，真搞笑啊！你现在浑身都是颜料，真讨厌。哦，什么东西掉出来了？玛丽，这是钥匙，我们可以离开这里。它是哪个锁的钥匙呢？好像是这个。是的，就是它，让我们拥抱吧。哦，我忘了。哦，好像是下一个任务，要检查里面有什么。谁来打开它呢？石头剪刀布，检查吧。OK， 好吧，我来看看。这是什么？啊，有虫子！冷静点，米娅，他们不会吃掉你的。我们需要得到钥匙。好吧。哎呦，妈妈呀，真恶心！我找到了，这是什么？看起来不像钥匙，要检查一下。
哦，我明白了，这是第2个锁的密码。看，它已经打开了。是的，我们成功了。我想知道接下来有什么。看，盒子里的饮料的吸管伸出来了。Yummy！ 我不想喝它。好吧，我先来。哎，真恶心，这不能喝。来吧，玛丽，现在你来。哇，这非常美味，我还想要。怎么回事？给朋友喝点吧。不，这是我的。这饮料简直太好喝了。它里面什么也没有，所以钥匙在你的杯子里。不要这样吧。好吧，为了自由，有什么不能做的呢？哦，这就是钥匙，我找到了。哦，我们去打开第3把锁吧。太好了，成功了！我们是很好的团队。那里又有什么？打开吧！不要，又得我先开始了。哦，哇，这是坚果巧克力蛋糕， Awesome！ 好好吃啊！嘿，米娅，好吧，现在轮到我打开了。哇，这是枪吗？我想知道它是做什么的。嘿，小心点儿，别担心，拿着。如何使用它呢？我不明白。好吧，没有时间弄清楚了。打开最后一个保险箱，让我看看。哎，这是一块臭奶酪，我现在要吐了。我想到了该怎么做。哇，它变成了彩虹，看看它就知道了。我很高兴吃到它，真好吃。我能吃吗？当然了。给，拿着这一半，真好吃。哎呦，你怎么了？你噎住了吗？我来帮你。米娅，这是钥匙。太好了，我们快去开锁吧。太好了，我们又成功了。又来，去看看吧。我来数数，点兵点将。什么？我？来吧，玛丽。哦，有东西在动。米娅，这是老鼠，我害怕老鼠。那么要深呼吸，冷静。我找到了，走吧。又是密码锁，第5个锁的密码全都是5。是的，这很简单。走吧。又是吸管。Yummy！ 如果这次是我得到了美味的饮料呢？我开始了，来吧。哇，这是可乐，我喜欢可乐。但这里面好像什么都没有。 No！ 好了，现在轮到我了。哎，喝它好恶心。这根本就不能喝。但我知道应该怎么做了。拿出我的魔法枪。现在一定有美味的东西。祝你成功。没错，我就知道，美味的巧克力饮料。怎么样？ No！ 什么都没有。好吧，我在开玩笑。这就是钥匙，我们去开门吧。玛丽，我可以吗？太好了。下一个任务就要来了。3、2、1，走吧。哇，你先打开。 No！ 不，轮到你了。好吧，有什么呢？哎呦，这是什么讨厌的东西？你真搞笑。轮到你了。好吧，我来打开。哎呦，你现在比我脏的更严重。这是颜料。哎，你笑什么？打开吧，这是最后一个，让我们猜拳吧。1、2、3，平局，所以一起吧。这就是最后一把钥匙。太好了，我们自由了。祝
贺你们，你们得到了最后一把钥匙。快点去开门吧。是的，我们成功了。大家都有责任喂饱我们的小朋友。他想要什么呢？小朋友想要炸薯条。很简单，我会做的。好，我知道配方，好像需要倒油，我会多倒一些，它会更香更美味。这样一定能炸得很好。我要把一整包都倒进去，薯条并不常有。孙女儿，你在干什么？哦，它要着火了，我必须迅速的灭火。哎呦 ，YouTube 上没有这种的食谱，差点就把厨房烧着了。哦，你最好向奶奶学习，只需要用一点油，开小火，把土豆放进去。你看，很完美。现在可以把它放在盘子里了。我做的真好啊！这都是给我的孙女的，就剩下添加美味的番茄酱了。薯条和番茄酱是完美的组合，我知道这一点。应该向我学习，我来给你们展示该如何操作吧。去掉多余的油，然后将土豆包裹在美味的培根中，然后把它卷起来，在上面加几滴无麸质的越橘果酱。并用迷迭香装饰它。我烹饪的艺术杰作就做好了。我想出了更好的办法。香蕉棉花糖与土豆非常像，如果加上草莓糖浆，它就会和薯条配番茄酱一模一样。我的妹妹喜欢吃甜的，所以她一定会喜欢的。哦，终于都做好了，小朋友已经在等她的食物了。奶奶的菜最先引起了注意，经典的薯条和番茄酱，小朋友显然很喜欢。我想知道他会不会喜欢真正的美食家族的菜呢？厨师的做法很特别，但这并没有得到赏识。最后一个选择是姐姐做的，它看起来很像薯条和番茄酱，但这是甜的棉花糖和草莓酱。蘸一蘸酱并享受它吧。就剩下选择获胜者了。没错，是奶奶的赢了。太好了，奶奶我太棒了。哎呦，扭到了。这次小朋友想吃什么呢？哇，他想吃寿司。这是什么难以理解的东西？我不知道怎么做它。告诉奶奶我该怎么做吧。首先要用专业的方式煮米饭。好了，接下来自己做吧。好的，奶奶会煮米饭。带有讨厌的紫菜的寿司，不，还不如再做点甜食，或者是酸甜的。用这些酸酸甜甜的软糖，用鲜奶油代替酱汁加上去，把软糖眼睛和橡皮糖包裹进去。太棒了！你们见过这样的又大又五彩缤纷的寿司吗？确实没错。现在我要拿一片紫菜，把它切成2半。它太干了，都坏了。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因为这是我的专业工作，奶奶。然后我要切鱼，把所有东西都放在竹帘子上，再让它定型。用竹帘子小心地把它卷起来，放上鱼肉，然后切开。好了，经典的寿司配上姜和芥末就做好了。奶奶，我做不好你这些寿司，它们没有定型。没错，把黄瓜放进馅料里，又美味又健康。幸好我还记得这个古老的配方。该品尝了，小朋友。点冰点酱，他要先从厨师的寿司开始品尝。这些看起来很完美，味道也非常不错。
这是姐姐做的又大的又鲜艳的寿司，而且非常非常好吃。这甚至让她立刻选择了这个作为胜利者。好吧，我的连尝都没尝过。奶奶，醒醒！你的孙女儿又想要好吃的了。这次她想喝巧克力饮料作为甜品。这是我最喜欢的甜品，我需要一些冰块。多往杯壁上倒一些巧克力酱，再用星巴克的牛奶巧克力填满它，然后用手动打蛋器让牛奶起泡。发生了什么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奶奶手里的小袋子是什么呢？3合1速溶咖啡。她真的要把这个给自己的孙女儿喝吗？是的，奶奶本人好像很喜欢它。我要继续了，接下来用鲜奶油装饰它。我经常给自己这样做。没错，不要忘记我自己。那么，在上面撒上奥利奥饼干屑，然后把饼干放在上面。就这样，完美的巧克力饮品做好了。谁这样做咖啡呀？真糟糕！我需要新鲜的咖啡豆，精确的测量到克，然后把咖啡豆磨成小块的，然后把它倒进过滤壶中。相信我，我的咖啡会做得非常完美。只剩下把牛奶泡沫放在上面来装饰它了。我绝对不会碰到任何人的。雪花装饰已经做好了，真漂亮。上次他就不喜欢你的装饰。Oh my！ 是时候品尝饮品了。他的手不自觉地伸向了一个漂亮的玻璃杯，这是很棒的饮料，上面还有美味的饼干，太棒了。但这个速溶咖啡没什么优点可说。奶奶，你显然输了。哦，厨师做的咖啡香气宜人，但味道并没有什么特别的。小朋友选了这杯美丽的饮品，太好了，我又赢了。下一次你们的任务就是华夫饼。这是什么？我知道这个的做法：打破鸡蛋，加入糖，或许要多加一点儿，这样华夫饼会更甜。然后搅拌，搅拌，再搅拌。哎呦，我已经累了，拜托，够了。接下来就加面粉。阿弟，哎呦，奶奶，对不起，我又弄脏了你。OK， 面粉越多，做的华夫饼就越多。也许不需要这么多，把多余的放回去吧。这样肯定不行。但我的孙女一定会喜欢我的经过验证的老配方。现在可以将面糊倒入华夫饼机器中了。我的也快完成了，我会做出完美的金黄色的华夫饼。需要为小朋友吃健康的食物，所以我们不需要糖。最好给他吃一根黄瓜，磨碎，加入鸡蛋，然后做出面团。我要用搅拌机快速的完成。这真没有食欲。把面糊放在华夫饼机器中，然后等待超级健康的华夫饼吧。参赛者们做的菜真是太不一样了，好香啊！我自己都想吃了。用鲜奶油和浆果装饰它，让它像画的甜品一样漂亮。我做的很漂亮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这就是需要的蜂蜜。再把一块黄油放在上面。哦，太好了，好漂亮啊！ Oh my！ 该把我的健康的华夫饼拿出来了。绿色是健康的颜色，只是还缺少装饰。用绿色的装饰品让上面看起来很漂亮。很有食欲。我不喜欢你的。看孙女，吃吧。这个华夫饼看起来正是小朋友想要的，只是里面有一种特殊的馅料，是蛋壳。是啊，做饭时应该更加小心的。
这是什么绿色的东西？我们的小朋友不喜欢香菜，但他还是会品尝一小块的，非常小一块，闻起来还不错，但是味道很讨厌。这个泡芙饼会怎么样呢？哇，小朋友好像很喜欢这个，这个就是获胜者。是的，是我赢了。